Rapid train bound for Minami-Munao. 进入一个平常不会走的一个异空间嘛。不要再看路边的奇怪的东西了。我跟你讲，赶快过去比较好，免得等一下说什么。下一班要半小时后，不就？我们已经来不及换衣来。哎，好像还没来。哇，超多人！早上那现在好像没有降雨。不要再讲，啊，不要再讲，至于了。坦白说，我不知道要走哪边出去。都是改路，新改路。16番線ドアが閉まります。ご注意ください。好多人。 5番線に池袋上野方面行きが参ります。危ないですから黄色い電子ブロック。日币没错。溪口地下广场，那就往那边去吧。这个是人类建设的最大的地下迷宫。那是东京车站吧？这边也是啊，没有新宿是吧？是新宿才是吧？没有，台北站。通常迷路就是先出去外面看一下。这里好像不是我们之前出来的。因为走的线不一样啊，出来的口就不同啊。这边看起来是 JR 线，不知道哎，看一下。啊？哦，你说我们要上去一层，对不对？那旁边有楼梯啊，我刚刚有看。中央公园，完蛋。应该是在上面吧？那个就是那个百货，是吗？啊哈。可是。 不要跟我讲，应该说有点太复杂了。出口写这样子啊，所以我们刚刚那边没有错吧 ？A16是哪里？我们这应该溪口出去的，那看起来没有错啊，为什么他会？为什么看不到东西啊？好。 这个是那个呢，车站的。哎，你要看一下，真的不知道往哪走，到底应该往哪走？那往这里走好了。 啊，我知道这是哪里。哦，这里就是那个之前我们去喝茶那间。哦，对。所以新宿站那边是那个啊，往那边走嘛，对不对？我们要去东八区。好，那我们就先过去吧。没错嘛。这边是东口。我们是要从这边走。哦，中间可以通，好的。反正就在那边不是吗？不是，我们之前到很多就西口店，这边是东口。 我说这边也有一家不是吗？我们两家都有去啊。啊。赶快走吧。终于又来到这卡美拉玩具 Hobby 卖场，有个箭头。说什么我没有录到？又回到这里了。
还记得是哪一边吗？我这里下去吗？还是相机？改了然后是另外一边。3楼要坐电梯啊，3楼跟4楼啊。那我刚好让你坐电梯。我要拍。3楼跟4楼。那我们就直接上去3楼好了。3楼是玩具。那4楼就是Hobby。哦，还有这个。对啊，那我们再上去1楼。まとめ買いで1台あたり最大5万円引きでさらにお得にお買い求めいただけます。設置取り付けも丁寧でスピード対応いたします。お部屋の空気を効率よく循環させるサーキュレーターは年中活躍。エアコンと併用することで効率よくお部屋を冷やします。ジメジメするシーズンに活躍する除湿機も豊富な品揃え。花粉は除菌機能搭載の空気清浄機がおすすめです。最新の冷蔵庫は省エネ性能抜群で除菌機能搭載モデルが売れてます。TV も豊富な品揃え。最新パソコンも豊富な品揃え。テレビはもできるスマートウォッチ、時計、スーツケースも豊富な品揃他え。买一组要1500台ゲーミン币グ。パソコン。还是只有1张，我买了。这只有1张吗？竟然。HC 还没买。フルワイヤレスイヤホン、ヘッドホン、スピーカーなどオーディオ製品も豊富な品揃え。真的便宜，便宜。我买这1180块。好哦。密度就没有台湾那么夸张。可是它有其他的店很多啊，对不对？我说它就不会那种那么靠北，转一个角又一个。我们那边是真的很超夸张哈。这家，好像很猛。开店84周年。这有比 Good Camera。看一下啊。我去看一下吗？应该说这是什么型的？啊？有了，可能是入口的早上起。神秘入口。你在说什么？新宿比 Good Camera 好像很猛。那我们继续上去啊。啊？我觉得你的浴室要多装几次。啊？哦。PS5，你要买个 PS5回去吗？我死硬杯。你怎么这样？花那个钱。有这个我还没有看过实机长这样。那不就你的一样？为什么？哇，有打拖棒这么多。大闪光，我推的棒子。到底在说什么？玩具。这是干嘛的？卡套啊，卡盒。哦，对，算是拿去结账。买个那个、啊，但是我觉得乐高，乐高又出现。玩具就不一定要在。乐高日本到底有没有比较便宜？我现在 PC 号跟 Momo 乐高好贵。而且乐高感觉上没有比较便宜。
真的没有比较便宜。用那个法拉利。为什么这些都看起来他妈的就是因为太贵了，是不是 PC Home 跟那个什么蓝宝坚尼不是跟那个什么法拉利都是新款。哦，我组这一只起来。哦，这种。你说这一个卖1万多，我真的觉得。这个卖多少？没写。这个如果台币1万多，我觉得是合理，因为这个是看起来是极度复杂，发动机什么都是1:1的，这1:1比较原始比例的感觉。还是有啦，在这最里面。藏在里面。他躲在那里。啊？走，我觉得大只的都还有。这个应该是会互动那种。看一下脚，没有反应的。它死了。这个，不是，这应该是。那这有什么不一样？还是就是一样的东西？可能没有电了吧6160。他会回答问题的啦。他是叫你要开头。开头？多跟他讲话。不会玩。是我的蓝色礼帽怎么讲？你要激怒他是？这里有苏莱塔，3080日元，合理价格，还可以啦。3080日元，好多哦。其实货量很充足啊，你看这些新品都有，很赞呢。这个利友有买的。他好像没买这个，不知道为什么。你看，这个最常在那个 YouTube 影片里面看到的，真的哎，因为便宜在里面，3080日元，苏莱塔被洗了，这应该买一台，比较好看，对不对？比较好看呢，这个比较好看。那你要拍片啊？这是哪一个啊？这不一样的，也都是超音波星体。这是 Citizen 的哎。哦，我没看错，它原本就是拿来洗手表那些的啊。那放这里对吗？就是模型也需要啊，模型就跟表一样。不是啊，挂个 CT 人家1万日元呢。这边有一点点工具吗？便宜的漆。阿叶，你可以实况组这个啊，拼图。这个台湾好像没有。没有拼图而且是帅的图。第二季的封面，我忽然想到，好像在推特上有看过。啊，你确定吗？这个要实况几集啊？一集就这么少，1000片呢？一集没完全是废物。喂。什么一句话敢不敢买啊？你买给我，我就实况组哎。我不敢。看，这有 Web 的标签，蜘蛛新娘。这里卖9900日元，好哦，降魂器也太大个了吧！也是满到处都有轨道车的零件。好货了，已经跟你拿的差不多。8780多少钱？因为这只实在素体实在太赞了。你要直接拿啊？没有，我们可以在售屋买，而且那么多天不至于买不到。难道就这几天就卖光了？我不知道，我觉得你要命运选择法嘛。一只1935，其实我觉得差不多。神秘的摇杆好多。这边是什么？键本。你来看这边 PS5卖多少钱？没看到。吸尘器很好，晾衣服。那个烫衣服的。好吧，那我们就换一个地方。那什么金砖？它这个的话有拖拉机的效果，这一类的有吧？可是比较贵的那个比较好吧？这个吗？更大台，这好像不够大。我记得我看到的都更大的，这种是不是？没有金砖展示，这不可能啊！是真的哎！我刚刚以为他那个画面，有4片耳机啊。他刚那个画面鲜明到我以为是假的，你知道吗？
这也是咖啡耶，这个有点像星巴克的。韩仔三哥米线，对，这是大陆的那个。是啊，香港啊，它上面写香港。它这家是什么？亚马达电器吧，电器哦。其中一部分有是，也是可以逛啊。他们怎么在车上睡觉？别人的司机吧。400，台湾没看过哎。啊？有我可以喝的东西。马路就到了、啊，对不对？你不用顾。好啦，全家看起来好微小，它被遮住了。这家 Lawson 看很大哦。其实也未必啦，我也不知道。它搞一个机灵地的形状，所以只有店面大，里面很小。只有店头大，里面很小。日本有蛮多这种店，就是很小的那种店。你现在在录哦？我一直都在加今天晚上要带我去吃那个鸟贵族、啊。你为什么要我录的时候讲一些奇怪的话？没有，我讲实话啊。真的吗？鸟贵族这边有一家、啊，就在这里。那里啊？还是我们现在去预约？有没有道理？有道理啊。啊？有道理啊。有道理哦。是天色比较亮，好吧？才不是好，里面是比较暗。省电吧。不过真的是日本店都是这种感觉，没有额外的位置。有那饮料吗？有这个、哦，这个是台湾买得到啊。这个啦，这个。哦，那我也要一个。Lawson 的看起来空。其实我觉得日本的 Lawson 跟 Seven 比较强。对啊，全家就比较不怎么知道我要说什么？刚忽然顿了一下。你又是很好懂啊。不太好懂。这寿司郎超没创意。寿司郎，你说旁边这个吗？对啊。有一家 New Tokyo， 我们这次还没有浪费钱夹娃娃。已经不流行了吧？还流行吗？我跟你讲，这种店最可怕的地方就是觉得，今年不爽我就进去看看有没有想要的东西。而且一定是最新的，你可能会想要的、啊。对。好 OK。哎。你的意思是说，我们这样可以绕到那边去啊？反正上去就对了，先上去看看。那个树那边，大概就只有这种地方可以坐吧。我们昨天在那个什么秋叶原那里嘛，也比较多位置坐。还有我们刚出新宿站那边有位置坐。有啊，就在这个角角这边啊。但是要怎么绕到另一边？你说一直这样穿过去哦，好像也是可以耶。你说走哪里？走外面？反正整条都可以过，我要跟它卡在一起。因为有一些拉比啊，不是那种。对啦，那这样应该也是没错。快称赞我，很棒。我其实在训练你。我还需要训练。然后明天你就会早上留张纸条跟我说，先走了。那个我今天就是要训练你，看你有没有办法踏出这个房门。而且我回家发现，干你还没起来，还没看到纸条这样。我没看到就，吓到我了。什么3D 冰淇淋？3E冰淇淋。哦，台湾是退出，但这边还有啊，超多人。这里就不是台湾。好，到底在说什么？你才上在说。元素怎么办？也会很多人吧，就这样。元素不是年轻人聚集？平常也会很多人这样，超级多人的啦。
个，哇，拉比挂好高。好像没有，还是看不有啊 ，Game Over 加7F，这前面的那个字上面。所以这家也有，这家我有来过啊。这家有？有啊，也有啊。我看一下都几楼？7楼，直接进去啊。哦。这里就很大哦。真的也是很好逛的感觉。世界树迷宫6月1号那时候，我是有点兴趣。哎，后面居然是就是那种 sample 盒子。有啊，有卖模型啊。哦。哇，这样看好爽啊！应该去俊和屋。那回那个啊。我有卖一些水贴，剧场版的水贴 ，Double 剧场版，其实价格都还 OK 吧，一人限购1盒。因为这里比较贵，比较贵哦。对，都再贩数量比较少。可是也有3盒。这再贩我就有买了，有补买了。对，这么棒。哇，那种四驱车大本营的感觉。这里还有货哎！这透明版的当然有货啊，透明版的当然有货。什么透明版？磨料就没有比一般的模型好了，然后还是透明的，还处理。哇，真的是很多呢。Metas 啊，这是新机吧？真的吗？来玩一个。你很确定？你会玩吗？不错，2个4星。来，去做纪念。就这一张是银色的。等下它有一个电龙哎，为什么？不晓得，可能有玩的时候的能力还是什么。我们完全没100块。发表没了，我没了。我想说，他100块我们就投这个，我们就用这3只去打。应该打不赢吧？还是你觉得打得赢？可以打到其他地方。他不会记录吗？有啊，应该记在你那个卡里吧。哦，它会进化啦。是靠钱，是要靠钱进化的。那个，那这2卡有不一样哦。应该一样。记录完毕。记录完毕。可以拿的意思。哦，可以用 AR， 就是用你的那个手机的 App 联动它的那个记录版。一轮就这样结束了。这个还算有质感吧。这很像那个小判金钱镖，有没有？真的。而且一颗一颗的这样。好，走。哦，有广告哎 ，GBWC 的海报。这个版本有点可爱哦。这是闹钟吗？夜灯。好多哦，好多相关的产品。清洁这个意思，清洁皮卡丘。洗澡的吗？洗澡的玩具吧。是不是？还是睡觉的？这一间。总和馆。对啊，应该是另外的馆吧。欧莫夏馆，我们现在在哪里啊？卡梅拉馆。其实我们应该是要去这一个馆吧。那我们现在哪里？我们现在在这里。Coco。所以我们就这样绕过去吧，对吧？这边应该也有吧？哎，这里还有啊。这里面这个是那个卡梅拉馆，这个是这个吧？哦，所以要往前面绕。对啊。那这里就没有了。这边的话就是都相机啊，还有一些其他的。它有分得很清楚。分得很清楚啊。那如果你还不确定，你可以看这个啊，它上面就有写，这边应该是全部都相机的。看起来是哦。嗯。看起来是哦，没错。你看 Coco 吗？
那就是前面。就让我再拍一张好了。意大利的不觉得也很强吗？对啊，好弱的，好猛哦！应该说都不会太累。然后我发现一件很惊人的事实，我这样录4K 啊，好像太满了，他买一半了，我们才1天2天而已。那你不是很有意思？可是这样我们还有那么多天。你到旅馆用 WiFi 里面上。哎，横滨加吉拉。这里吧，在这边。这边有印象吗？对啊，我们出来都在那边买贩卖吃。其实就这边啊，先逛哪一边？都可以，逛这边先吧，这边不是。这边有冈普拉。不行，我太生气，你要买一片热狗。好了，这是真的吗？还是假的？这当然是要再进去拿。我看一下吧，你去看看吧。不觉得这家比较大吗？哎，然后坐电梯，这么喜欢坐电梯？ 2楼就是冈普啦，那就走这边上去啊。不要再找3楼，可是东居在3楼啊，不然我们从3楼逛下来好了。好。对啊，这边这个水梯好适合你，你看这是有战损痕迹的，这边就是最多的啦。你看有战损痕迹的，跟银轮的。对啦，这家就是我说最多的。白色。那你去直接拿这盒子去换，真的是什么都有啊。因为这很重。ぜひご利用ください。哎这谁办的 ，VA Kiss。而且这是反光啊，怎么办？侧着拍啊。自動コースもご利用ください。お酒も豊富な品揃え。ぜひお買い求めください。这里有 HJ 坐立的。其实来看就是来看这些吧。可以放在社群平台上。突然觉得 HJ 坐立的照片拍的真好。有锦龙的模型。恐龙模型。家電製品をお求めの場合は2万円分のポイントが次回のお買い物でお使いいただけます。一部還元率の異なる商品もございます。またクレジット機能のついたゴールドポイントカードプラスならさらにお得です。ヨドバシゴールドポイント 1% で好买的スマートフォン作品。のことは全てヨドバシカメラにお任せください。新規契約、機種変更、新しい料金プランのご提案などマシンがございましたらご遠慮なく販売室まで何なりとお声掛けください。人物模型呢？専用駐車場もございます。ぜひお車でもお越しください。テレ
レンジなどの大型家電もすぐにお持ち帰りいただける在庫を豊富にご用意しております。圧倒的な品揃え、商品知識、接客を。都会来新宿逛一逛，然后也是好奇，因为日本老人家比较好奇，你知道吗？比较想要跟世界接触，朝回程方向看有什么好吃的。我刚刚是说这边还有啊，有啊，那进来看一下吧。一楼，一楼有玩具呢。普拉麦斯，好，一楼是玩具吧？乐高还有呢？你要看乐高吗？你去。整层的，好，这边是玩具比较多吧，对不对？好像没有钢普拉哈，这是玩具。哦，那就分这边是玩具馆了。话说这边算不算是圣地巡礼啊？因为这边其实就是那个 P5 的场景啊，其实就是在影射这里啊，是吧？就是这里吧。我们已经巡礼过了，P5都多久了？得真的，他是挖寻，为什么不是卡兹妈妈？我觉得人就是这样子，问一些自己知道的日语。挖寻。卡兹那为什么不是呢？因为有时候那个汉字日文有很多念法吧，我只能想听这种，我这种科普的回答吧。想听这种答案，我真的不懂哦。啊，不然嘞，我都无法取悦，要怎么交女朋友？什么鬼？那不然我要说什么答案？你示范一下啊！你示范一下你的答案。我不知道，所以我才问你。我就已经不知道，你还叫我示范答案？哎，你要做 PCR 检查？什么鬼？预约不用，他写预约不用。好啦，一览啦，如何？啊，你在排队。真的吗？排队，门口的人都出来，还真的吗？哇操，那，真的哎。其实这边很多吃的。还好渴。开车。可是我之前有朋友直接就过来，就直接右驾改左驾就开始玩。我觉得这是会产生一些不礼貌的行为。哦，那你就会被罚款。全く関係のないお店に連れて行かれ、トラブルになる事案が多く発生しています。新宿一定有什么では厉害的地方。他都在水产旁边。这间吧。哦，好像很猛。We have ordered Lingshan. Another we go another shop. What's your name? 林时燕。林轩。对。他听不懂我的语言。鸡腿贵族烤盐味，你都加个2吧。啊，一份不就2只？好，那就多叫几种不同的。这是刚那个啊，烤鸡肉串，无骨鸡翅根，好像也蛮屌的。旋转。好有趣的，这到底是吃什么？他刚说明是说有要搅开。哦，你有看那个说吃蛋吗？温泉蛋跟零太子还有马铃薯沙拉。它这样搅完就变成一个新的沙拉。对，是的。他是故意留给你搅的嘛，要不然他搅完你就会觉得好像也没什么意思。因为其实蛮好吃的，我刚刚吃了一点点，觉得好赞。都是在平价，所以年轻人比较好吃。周围大家都年轻人在吃。
吃的。他上菜太快了。是啊，这个漫游不正常啊！才看几支影片，又不是说真的一直狂看，而且没下载。打电话去问他。上网查的话是，我是觉得有可能是某一些基地台涵盖不好，导致的。那我拿一颗来吃哦。大鸡。哇，好香哦！我几乎全部都点鸡腿，我没有点鸡胸。那个在你的阴影之下，你是想要把它占为己有？我那天不是可以看这个，就是人啊，好好吃哦，太好吃了。你可以吃了，可以开始吃了，超级好吃。对啊，这太爽了吧！好好吃。可是这个没有啊，这个没有要看那个，然后顺便看一下，再四川，好爽啊！我好好奇哦，可是阿燕现在不舒服，可以逛啊，我是还好，我觉得刚刚那边实在是有一点闷，是不是？有点吵加闷吧。看一下吧啊，真的哎，真的是一个这样的店。这边是那个。6番線ドアが閉まります。ご注意ください。